我们学佛的人要晓得，无始劫以来，我们在六道里面受生死轮回之苦。正如佛在经论上所讲，生死疲劳啊。如果这个生死是一生一世的，那我们也就不在乎了。所以生死是大，大在哪里呢？生生世世永远不断，这个事情麻烦了。过去无量劫一直到今天，如果我们今天在这一生当中不能把这个问题彻底就近地解决，我们往后啊无量世生生死死苦不堪言啊，生死是苦海啊，这是我们应当要觉悟。一切众生无始劫以来生死轮回是最可悲的一桩事情，最惨痛的一桩事情，也是最可耻的一桩事情。虽然我们过去生中也是生生世世学佛念佛，但是都没有能成功，也就是说我们没有能够超越轮回。原因究竟是什么呢？放不下，这是我们的大病啊！放不下就是生死轮回的根本。如果要想超越生死轮回，就得要放下。世出世间一切法决定没有贪爱，经上讲得很好啊，爱不重啊，不生娑婆啊，娑婆就六道轮回啊。为什么有六道轮回啊？贪爱太重了，念不移不生净土，一是一心啊。功夫成片虽然没到一心，不是真正的一心，接近一心，是相似的一些，所以他也能生净土。所以不舍不放下，我们这一生呢又要空过了。学佛听经念佛，如果不能真正把身心世界一切放下，那等着来生来世还继续干吧。为什么呢？没法子超越轮回吗？没有办法往生净土吗？你多生多劫之前，生生世世都学佛，在无量劫中亲近诸佛如来，不知道亲近了多少，亲近那么多诸佛如来，我今天还落得这个样子。为什么？就是因为你放不下了。牵肠挂肚的事情太多了，换着六道生死这么苦，我不忍心离开呀、啊。那有什么法子呢？极乐世界再好，是想去这个地方不忍心啊。这一个不忍心啊，就叫你生生世世生死轮回，永远没完没了。要时时刻刻提起警觉，生死轮回可怕。只要想到这一点，我们的信心愿心就坚定。只要一生到西方世界，你就永远不会再多三恶道，不能往生西方世界，那你就无趣轮回，恶道是绝对不能避免。这个词汇特别提醒我，这是事实。除非你没有遇到，遇到当面错过，太可惜太可惜。多少有情众生祈求不到的，居然你在这一生当中这么样的好运碰上了，碰上了当面错过，实在是对不起自己，对不起诸佛菩萨，对不起父母，对不起师长，对不起祖先呢。我们要真正晓得这个道理，真
真正有这个认识，这一生我们再次遇到这个法门，一定要觉悟，要真正发心，要远离五欲六尘，身心世界一切放下，化心专念专修，这样呢我们的功德了很快就圆满了。世间人一种，哎，与我不相干，不管他了，放下了，自己心得清净，这是我们往生起码的条件。环绕周边的人，他们的毛病我们也不要管，也不要放在心里，你放在心里就障碍你，那就是业障，你就不能往生。换一句话说，你这一生念一辈子佛或者做很大的功德，还是搞六道轮回，所修的这几功美德了，不过是换得来生的福报而已，不能出三界，不能往生啊！就往生的人一定是身心世界一切放下，这才能往生。古人所讲的无量劫来，稀有难逢之一日啊！我们今天遇到了，万万不能错过，错过了以后又不晓得要到哪一生哪一劫你才能够再遇到，所以这个因缘要珍惜，要抓住，这一生当中决定一门生死，决定求生净土。